大家晚上好，开始我们今天的每周实盘。那么今天也是我们春节以后的可以讲中国年以后的第一个今年的第一个交易日啊。好，那么其实市场的话目前的主要的关注的地方还是说特朗普他就任美国总统以后市场到底下一步如何去运行那么他其实上任以后会给我们带来很多的，我觉得很多的一些变化。那么，姑且先不论行情的运行因为行情的运行的话，可以讲除了某一个时段的话最近的话有一个小的波动以外，大多数情况下还都是维持在一种震荡的格局基本上。大部分品种都这样那么我们如果从特朗普就任这个美国总统以后也就是说21号到今天也就是十天的时间十天的时间上周的如果从办公的时间算的话，就是5天上周正好5天对吧？因为现在的话美国美盘还没有开盘那么在这5天以内他干了很多的事情。那有人说他干这些事情是为什么？这个里边的逻辑其实很简单逻辑很简单。第一个他竞选总统的政治纲领。那么他的政治纲领最后是帮助他成为了美国总统。那么言外之意是什么？言外之意就是支持他纲领的人占到了大多数。好，那么有人讲说是人数的话是希拉里领先那么只是选举人票是特朗普大幅度领先，那么为什么？那么为什么？我给大家举个例子通常来讲，现在美国这边收纳移民的地区，就是从收纳这个所谓的从这种难民的地区。不是纽约，不是华盛顿，都是一些小的地方。这就好像是我们澳洲这边，澳洲这边，我们澳洲这边新的从国外进来的这些难民我们澳洲政府会把他安排到哪里去？不会给他安排到 city 去，不会把他安排到那些人口集中度，包括你不会，没有，你从来不会听说。会把难民安排到什么地方去？东区，可能吗？不可能所以，对，达尔文还有像那个在悉尼这边好像是那个很西边的地方，就是靠近利物浦的地方这个就是我刚才所讲的，那这些地方的人是不愿意的，明白吗？假设有一天特朗普说，特朗普下一步，如果我是特朗普的话，我会这么讲。好，你们不是允许把难民进来吗？好，我都安排到纽约去，我都安排到上东区去，我看着看你们这帮人会怎么反应。这就是所谓的什么，站着说话不嫌腰疼的人他才出来反对特朗普，而实际上会因为这件事情而受到影响的那些地区和人，他在过往怎么样是没有话语权的，可是没有话语权他。去经受了这些怎么样，所带来的这些影响，其实背后的逻辑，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这么想过问题，有这么想过问题，你可以讲一下；没有想过的，你就可能头一天听我来讲这个问题，可能之前你在这些文章里面都看不到，因为我们想问题要往深处去想，正是因为这样的一种逻辑，使得特朗普在最后的选举上。战胜了希拉里，而战胜希拉里的4个字是什么？就是政治正确，就是这4个字。你仔细去想，因为过去的所谓的政治正确，它不光影响着什么，影响着民主党，同样影响着共和党。比如说，这个政治正确的概念里面包括什么？第一个，移民政策。美国是一个开放性的移民政策。好，我刚才讲了，你开放，那你把难民安排到纽约去可以吗？
啊，安排到曼哈顿，安排到纽约，新来的移民啊，有人说那边有黑人，黑人和难民不是一个概念，黑人在美国社会里边，他已经经过了好几代的人的这种交替，很多的黑人已经成为社会的什么上流的人群，啊，已经形成了一种黑人的文化，对吧？一提到黑人的音乐，一提到黑人的篮球，一提到黑人的啊，各种这种所谓的名人啊，有很多嘛，对吧？难民是另外一回事啊，所以究其根本原因是在这里啊。而现在，特朗普就打破了以往的政治正确的概念，因为这一点，使得他成为了美国总统。所以在他上任以后，他实行这些法案是顺理成章的，记住了，没有任何的水分，说他是不是神经病，他是不是啊，怎么样？是不是种族？其实没有关系的，就是他的竞选纲领，他要把它实施掉。那如果他不实施，会是什么样？啊，不实施就变成了什么？他出尔反尔，他言而无信。那这样的话，他以往不支持他的人依旧不支持他，而支持他的人怎么样？变得不支持他。我想问你们，你们会怎么做？啊，这个就是，好，这就是美国啊。那么，从侧面考虑是什么？就是美国总统的权力是相当大的，他可以不考虑任何人的什么，不考虑任何人的思维。你不管你扎克伯格，不管你什么贝索斯，不管你什么等等一系列，你把所有富豪加一块儿啊，总统就签一个文件，啊，这条政令就已经实施了。所以之后你会发现什么？现在好，所有的这些国家里的人啊，包括我今天看一条新闻，就是包括今年的奥斯卡的外语片奖啊，这个啊获奖的这个影片就是伊朗的，所以最后的结果就是伊朗的这个导演，包括这个演员，他们都来不了现场领奖，怎么办？没办法，这就是总统制，所以美国就是总统制的国家，这个我在之前解盘的时候啊就已经反复提到过，所以接下来怎么办？接下来就是，依旧他会实行他自己的政令，而且，如果他继续这样下去的话，正常来讲不会被弹劾，为什么？啊，因为其实背后的逻辑里边支持他的人远远大于，不是远远大于，是大于反对他的人。而我们之所以经常看到的是他被反对，就是因为来自于反对那些地方的地方是哪？那些地方是哪里？就是那些大的城市，而那些大的城市，就是他不用考虑这些问题，因为难民来了不会安排到那里。你试试给难民安排到一个上东区来个别墅，来个公寓，可能吗？那地方多少钱？对吧？对吧？你让那个谁，小扎把他们家房腾出来，你给难民住，啊，也许他能干得了。你让贝索斯干一下，对吧？气死了，对不对？这个问题就显而易见啊。所以往深层次讲，那么好，有人说，那为什么这些人还要这样干啊？就是所谓的，他要怎么讲？他要把这个所谓的脸面的问题啊，就是所以他要去反对，但是有没有实际的行动啊？最多了就捐点钱啊，其他的没有什么实际的行动，因为其实对他们影响是有限，因为你7个国家，包括利比亚，包括叙利亚，啊，包括伊朗，这些国家本身来讲就没有多少精英人士。当然有啊，我不能说没有，只是说很少，对吧？很少。那么只是在这个风口浪尖上啊，这些人还要保持过往的那个态度而已啊。可是跟他们最相关的是什么？他们是商人嘛。他们最相关的是什么？是他们的利益。所以你可以反对我啊，但是你别过分啊！如果你过分了，特朗普就要治你了。所以他们的反对，多数都是在言语上，啊，最多就是拿一点钱出来捐一捐，那点钱对他们来讲基本上可以忽略不计，啊，几千亿的一个公司，最多拿出来可能一两百万这样的钱，啊，所以这个问题在我们澳洲有没有，依然存在。今天白天还跟我朋友，澳洲也是两党制，也是政治正确，也是啊这个问题啊，所以这个问题将来也会影响到澳洲的深远的发展。
而且在经济方面也会发展，也会影响得很严重。比如说我们澳洲，我们上周公布了什么啊？CPI，大家看到对吧？虽然预期值是0.7，最后就0.5，0.5是什么概念？就是实际上消费已经很差。那么通胀率是什么概念？通胀率是1.5，现在，那么是上个月的啊，是之前的通胀率，也就是说按照正常比例来讲，通胀率和 CPI 其实是成正比的，也就意味着如果这个月公布的话，其实应该到不了预期值1.5，可能会到1.3。如果到1.3的话，啊，我们这边实际上就是通缩的，因为利率是1.5的嘛，那你的通胀率只有1.3，就已经变成是通缩的状态。所以去年还有人讲说今年澳币要加息，如果你再加息会怎么样？那么澳洲这边经济会怎么样？对吧？大家其实你学过经济学的人应该就能理解这里边的逻辑，嗯，所以好，又反过来讲，有人问那特朗普这些政策到底能影响什么？怎么影响？啊，我很抱歉，啊，我也看不懂，因为市场的反应是什么？市场有没有因为这些政令而发生改变？比如说，我们看美元指数有没有发生大的波动，对吧？像一些非美的品种，啊，除了非美自身的这些数据影响，比如说上周啊 CPI 公布，澳币跌了一下，后面就没有其他的波动了嘛，对不对？那么这些其实就说明什么问题？市场也要在进化。今天看李大霄啊，就是国内比较著名的一个股评家。他写了一个，就是投资市场就是一个可以讲是一个一生的修行。我觉得这句话说的很有道理。就像我之前给大家讲，市场是在变化的，所以你要不断的进化。所以现在也是一样。现在当美国选举出来了特朗普为总统，啊，为什么最近的这些政令对我们市场没影响呢？啊，大家仔细想想，实际上这些政令并不能影响到投资市场，它只是什么？啊，它只是说它要去做它纲领以内的事情。好，接下来该怎么办呢？接下来它要真就是它把这些表面的，比如说修墙的啊，修墙，然后这个进移民啊，然后这个还有像啊所谓的这个。征税还没有开始啊，下一步好，一旦他开始对进口企业征税，啊，出口企业减税，啊，这个影响会很大，这个会直接导致美元指数的下跌，啊，因为它会保护出口型企业啊，打击进口型企业，它就会去。想尽一切办法降低所谓的美元的价格，啊，这个会影响到市场，而且现在可能内部也在讨论这个问题到底该怎么应对，啊，包括我现在也在想这个问题啊，到底下一步美指到底怎么运行？其实这就是我之前所讲，你10年也好，20年的经验啊，你放到现在又变了，怎么办？以不变应万变。我们要学会进化，就像最近比较火的这个关于这个阿尔法狗，啊，就所谓的这个 Google 研究的这个人工智能，啊，这个围棋，它强在哪里？就是强在它不断的在进化，没有尽头。其实今天啊，我在看的那篇文章，就我会思考到我之前跟大家去讲的那番话，我说，道这个东西是从。一个事物诞生之日开始的，我们人类终其一生只能无限接近它，不可能完全明白它。那么现在像现在看那个围棋那些人讲啊，就是说他说什么？他说，本来我们人类以为我们很接近所谓的神的领域了，当出现了阿尔法狗以后，才明白其实我们人类对于围棋的理解还非常的渺小。啊，这句话就是，啊，现在由于科技的这种改变，由于科技的进步，然后产生了新的东西，而使得我们对于过往的认知发生了变化，而这个就是什么概念？这个就是打破一切常规。所以现在的
我们做投资也是如此，切记现在还保持着原先的那种思维模式啊，一旦美元会怎么样，我们就会怎么样，啊，一旦怎么样会怎么样，啊，这些应该适当的改变。那将来我们应该不是因为，我们都看到以前美国的制造业指数，我们几乎很不关注。你看，这么多年，我们关注美国什么？关注美国的消费类的东西，比如采购经理人，比如说像CPI 啊消费者信心这些都很关注，但是我们从来不是特别关注美国的制造业一些数据。那么将来制造业的数据就应该被提起来。它甚至于在如果在美国大发展制造业的时候，它应该。我不见得会长期啊，就短期内它的影响的这种程度，应该会大于我们以往的认知的数据，啊，说会不会大于 GDP 我不敢说，但是如果制造业，发展起来，它会影响到美国的 GDP 总值啊，GDP 总值需要看，就是 GDP 的增长。它会影响。那么，在过去八年，就奥巴马上任的这八年里边，美国的 GDP 基本上没超过三，就是因为美国不注重什么本国的制造业，而造成的它都是海企业进行海外投资，而这些钱是流不回美国的，同时还没有对这部分的收入的税收造成了美国的什么。其实财政是没有办法，财政收入是没有办法增加的，而现在他要改变这个逻辑，你海外投资要征税，而且要加重税，你国内投资我可以减税，我可以减税，所以这里边一旦他开始实行这个了，我觉得我们的市场就开始要动，我们的市场就开始要博弈了，OK 吗？好，开始的时候因为白天有很多人问我，我也没办法。回答啊，有人给我留言就问啊，关于这个移民的事情怎么看？我今天讲一下就很正常啊。如果他不实行，我才觉得不正常。那你为什么竞选总统？你竞选总统第一个纠正的是政治正确的所谓政治正确的这个言论，要把它打破。第二个，你说要美国利益最大，好，禁止移民，禁止所谓的恐怖袭击。今天是不是加拿大又发生了恐怖袭击？啊，所谓八死六伤啊，六死还八伤，反正就是死了很多人，对不对？这些其实都来源于所谓的开放性的移民政策所影响。德国更是这样，德国像去年对吧，我们知道的那些什么卡车那个跨年夜的这个大规模的这种性骚扰，对吧？我们这些事情怎么来的？啊，就是因为所谓的政治正确带来的不能够有总体是所带来的必须开放性的移民政策所带来的什么啊，有这种所谓的鱼龙混杂的一些移民而进入到这个所谓的这个你的国家里边而造成的混乱，所以特朗普是敢行天下而不敢行的事情啊，就是这个概念。那他是很，我觉得他是。很有主见的一人，所以在未来的八年，我觉得他有人讲他可能连4年都坚持不下去啊。我觉得这就是用过往的眼光去看待了现在的世界啊。也许人家可能会成为历史上美国最成功的一任总统。OK 吗？啊，好，讲一讲这个，我现在对市场的一些白天有同学留言啊，我讲一讲这个退。他上台的这么一个事情的看法啊，一周啊干了好多件大事。好，那么市场的变化啊，我们看到市场的变化，先从欧元来讲啊，欧元的话，从重心就是运行的方向性的角度，从日线的话是有所变化的，是有所变化的。你能够看到的是在近期内的日线。的 K 线图是下移的，就是从成本位开始是向下移，但是幅度并不大，幅度并不大。这边是什么意思啊？第一个市场本身可能要选择方向，第二个，积蓄力了，要在
行情的话是有突发性的行情，而不是要给大家有反应时间的行情。所以这边一旦运行的话，应该会一旦启动应该会比较快。所以我的话我还是偏向于看空的就像我之前讲的，特朗普要实行所谓的美元走弱的这么一个计划，他也要怎么样？要给别人留余地，给谁留余地？给美联储留余地。其实他做事情，我觉得应该会非常有章法。他现在很多的方面只是在施压，就是他包括他之前说希望美联储怎么样，那都是施压。他现在已经不再去特别提这个问题，不再提这个问题，并不意味这个问题就接过去了，而是说他应该在内部去沟通协调。而最好的办法就是要给什么？给他们面子，要给他们面子。而这个面子是什么就是你要把你一切能够做多的这些事情能够看多美元的事情，你都先去完成。你完成以后，后面的事情我来解决。应该这个逻辑应该是这个样子。那就变成了是什么？变成了美联储在近期他还会希望怎么样？美元再次的，或者美元再次的加息。好，我觉得特朗普会允许，我不见得觉得特朗普不允许这件事情的发生。但是，就像他刹车一样，他应该先让你加一次。但是，像去年所谓年底说的预期今年加三次，这个可能就不是他能够同意的。也就是说，这样变成什么问题？变成既给你美联储留面子。你作为一个美国的货币发行和管理机构，我给你留面子这么多年，对吧？也不好意思撕破脸，毕竟大家都是在认识的状态，然后里边有很多的关系哈。但是一样，我给你留了面子以后，你要给我留面子，因为毕竟我是美国总统，毕竟是美国总统。所以在今天你会看到言论里边，我觉得马斯克就是因为他第一天就跟川普见了面。你会看到他的言论很简单我不支持这样的做法，完了，就没有任何的表示了，他只是说了一个自己的观点他没有反对我，他只是说我不支持，但是我同时也不反对，这就是所谓的什么他肯定是和特朗普之间达成了某种共识和协议，而这个时候他们就站在了一条线上，就是当他站在一条线上的时候，记住了。自然跟他的对手也要跟他站在一条线，这就好像是什么？如果，中美两国打起来，受影响的可能是什么？可能是这个，保洁，就所谓的，如果是按照这个比较大的这种所谓的这个企业里边，如果按照我们经常用的洗发护发的产品也好，可能受影响的是保洁，不受影响是联合利华。就说我说我的概念是什么？就是一旦用某一个人开始吐口，站在特朗普一边，后面记住，所有人都会一点一点、一点一点、一点一点靠向他。为什么？只要不靠向他的，最后都会受到，都会倒霉。所以他们本质上是商人，他们不是政治家。最终的商人一定会妥协于政治家，这也是政治的所谓政治家的厉害的地方。好，这个地方我就先说一说这个概念那么从形态上来讲我们看4小时图，非常明显的一种做的一个这样的形态我觉得还是很标准就说有人说这个均线今天白天有人给我发这几个，我也会看到就是说它走的这个低点就在4小时这个均线的这个位置上，4小时89节，但是它这个位置和之前有变化，之前是在触碰到4小时这个均线以后是向上去拉升的，而且还不停留，看吗？还不停留，而且直接拉破，包括这里包括这边包括这里都是。但是这一次它触碰以后，虽然有反向的拉升，包括今天早上这个高开，但是没有继续的上行。这就是我白天在看的东西，说明它改变了什么？改变了节奏，那有人问为什么要高开？高开其实也道理很，第一个高开给人感觉可能没那么弱，然后同时它能完成什么？完成
日籍、周籍啊，就不需要再有缺口了，不需要没有缺口，因为向上跳嘛，向下补、向下跌，这样的话就不需要再往上回拉了。比如说，一旦现在是你放上走嘛，往上走，然后再次进出了日级的均线啊，1.0740，很标准。它是从短期均线回到长期均线的压力位，就是4小时短期均线啊，受支撑，因为不能第一次就破，然后它要反弹，而反弹它要受到长期均线的压制。反弹之后受到了长期均线的压制，好，这都已经完成了整个的反弹的过程。那么一旦下跌，应该速度蛮快，啊，应该会速度蛮快。好，那这里边要不要交易呢？那反正我觉得啊，第一个啊，你要看你的时间安排。如果这几天你还在过年的状态，你不能够长时间看盘，我不建议去做这个下跌。或者，如果你有时间去看盘，你可以做这个下跌。那你做这个下跌啊，现在的话是，啊，我本来跟大家讲说，回到15分钟几次啊，去可以，啊，附近可以去做空，但是它拉的距离有点高。但是你们还有印象没有？1.0740，我有没有提到过？有印象吗？你们还有印象没有？1.0740这个位置，我记得我在哪天解盘的时候，我曾经提到过，我说这边下破以后的反弹拉升的点啊，因为当时嘛没有办法看到这些线形，我当时预测反弹拉升这个点就在1.0740，你们回可以看，为什么？上上星期哈，反正我记得是我有提到过这个位置啊，因为这个地方。啊，1.0740，它就是弱头的概念。因为之前我讲，这边破下去以后，它会反拉升。因为，1.0350，1.0350那个没有吧？有提到那么低的位置吗？我回来讲，你说提到1.0740这个位置啊，第一个它是整个的这个区间的。它是在0.618到0.7644之间的一个位置，这是一个强势的回拉，但是压力如果形成，就会形成向下的下跌的动作，而且在今天早上这个地方形成的这颗阳线，也释放掉了一些多单的最后那批动能。同时还迷惑大家，这个地方是不是要继续的上行？为什么是这样？这就是惯性思维，就是你看在这边都是这样的形态。今天有人还跟我提呢，那天还跟我提呢，说到这儿来会不会再上去？因为这个形态，当然你没有我这条均线，其实你的自己均线都差不多啊，就是这边会不会上去啊？当你有这个想法的时候，其实就是可能会向下的概率会更高一些。好，那这边的话又在高位。完成了这种形态，4小时几次下跌，4小时几次的下跌啊，因为它是日线的调整嘛，然后日系要走一个4小时，就是日级的压力位，它的调整浪会是以4小时结构的535的结构出现，就是这些只走到了4小时调整下跌的第一浪的第一个小时级的开始，那么看小时级正好。这边是第一波下跌，这边是反弹，以三浪形态结束，然后下跌，回到下跌这个形态，那么这边就进入了一个小时级的下跌过程，因为之前还看不明白，现在比较看得明白，现在进入了小时级的下跌过程，那么它里边会走一个五浪形态，这就简单了，现在就是下来，具体破不破不知道，反弹15分钟做空，再反弹。再做空两次机会，
而这两次都是在15分钟级次上，它会形成一个小时级的完整下跌波段。那么这个波段有多长？这边是1.0775，这边是1.0656，120点，所以正常这边也120点，120点到150吧，我就看最后它运行的轨迹。如果是比这边比一浪长一点这边是三浪的话，那么它就是1.06，1.06会附近会受到支撑，再反弹，微型向下再拉升，所以这个过程还蛮漫长。所以我这周也在修正就会不会是非农，也许不是非农。也许时间上还要往后，因为从时间上的话，当然这个地方又怎么讲，又不能这么去讲。就是如果它是一个这样的一个结构的话，它的运行时间可能还要长一些，还要长一些。所以那我们只能是修正不断的去修正。但是当然也有可能是这个非农数据那一天我之前要看盘感。如果非农数据那天盘感在我会跟大家讲，可能是非农用来加速，因为本来运行这个十几天的时间，因为本来运行十几天甚至于更长时间的这个时间，它会因为非农的加速而跨过去。那这样的话就变成了它跌第一轮可能是按照规律走比如说今天下来再下来再反弹再下来，好，第一个小时级的五浪熊你看走完。很规矩然后或者是你说15分钟也可以，就走完，然后再走一个调整，到非农那天帮一个加速下去，然后跟着就拉升起来。如果是那样的话，就是到非农如果向下加速，比如说非农数据在23万左右，上个月是在15万，我讲的有点偏低，那么剩下那5万块钱干嘛？五万人数干什么？加到这个月，那正常一个月应该18到20万，如果加到这个月就是23到25，所以这个月如果是23万。它就会一个大跌。如果是这个数据在的话，如果之前形态也走完，在我们就是在这几天吧，能看到这个一个下跌结构的话，如果那天出现了这样的数据，直接进多单，直接进多单。如果价格能回到1.0453以下，这个位置是非常棒的。也可能在1.0411，或者是在1.04就这附近。我就姑且说一下1.0411吧，就这个价格有点敏感。你说，那么如果是这个价格可以左侧位买，然后止损位你放远一点，放到就可以放到1.03这个位置，对吧？那如果它下不去，那么上去的力量会非常大，力量会非常为什么？这就是。相对应的也是你看美指也是一样，美指在那个地方会形成最强。我说了，我上周有讲，美指什么时候最强？最近的一次非农应该是最强。为什么？当非农特别好的时候，市场预期什么加息，这个时候美元是最强的，而这个时候是所有人不敢做空美元的时候，那么只有那个很少很少人敢去做美元空单的时候，你是正确的。而大多数人不敢做的时候，不是说将来他挣不到钱，那挣不到整个的波段，是小波段，理解吗？但是如果你在这个位置挣，这个点进场，最终的话，我个人感觉，像我讲的，如果给你留面子，我允许你放23万美元，我允许你3月份加息，但同志们，加息不意味着美元就一定会跌。不，一定会涨。这跟之前那个澳币怎么样降了息了，澳币有跌吗？澳币不是涨了吗？一个道理。我让你去发好的消息，让你刺激市场认为美元向上，我也让你在3月份去加息，但是你美元因为是这个所谓的非农变到最强的时候，我开始要去做空它，对吧？然后等到你加息这件事情，完成了，你就不需要你再去发布关于这个关于加息的言论。我们内部要沟通然后沟通好了就是我给你留面子，你给我留面子，然后我下一盘怎么办？如果这样的话，就变成了这个低位真的形成的话，可能是有人说特朗普坚持不了，
四年，然后坚持不了八年，坚持四年。好，四年以内他是总统，四年以内就看涨了，就看涨欧元，然后就看跌美元，可不可以？可以的，起码当然了，你说四年太长，两年可以吗？两年可以对吧？两年可以的话，它就月线级的调整。啊，之前月线从这边下跌，14年5月份，啊，到现在，到现在，2011年的，咱们是2017年，整2年半多，啊，2年半多大概是30个亿，啊，回去反弹2年可以，可以的。回到哪里去？按照现在这个波动值，就咱们往山里反弹，0.764，啊，1.31，0.618，1.28，2728，啊，就算一般，啊，1.2，可以吧？好，那我们再看这个月，明天这个月最后一天，以月线图的话看是什么情况？假突破嘛。这个地方略微比它低一点，啊，拉长阳线，是不是一个 K 线反转结构？有待下个月验证。有待下个月。好，如果下个月是按照差不多是这个价格附近开始，比如说在1.06附近开始，啊，1.06附近开始，如果它向下先打到1.03，啊，1.04，是一个什么？一个阴线。如果大的反弹出现了，那就变成带有一个长的下影线的阳线，能明白吗？啊，然后可能会形成一个大的向上的情况。所以，如果啊你做的更长，好看月线图吧，月线图如果下个月啊形成了一个 K 线的反转结构，然后市场里边怎么样？市场里边它反转不一定很大。比如它反转可能到1.09，啊1.1，啊，然后这边，可市场呢，因为没有大多人看这个月线，对吧？我们大家都是看日线，可能刚到这里，其实形态上感觉可能还是要，到了什么？到了 K 线反转形态出现了，它会回踩，当然会回踩哪里去？如果看日线图，就是来到这边要回踩日线。当它回踩的时候，往下杀的时候，你又会感觉到非常像，再加上言论，再加上消息，再加上什么，都会最终再上去。如果月线图反转，再积累一个力量，再上去，那就已经不会回来，因为底部已经有调整了，底部调整期已经很长了呀。这从2015年3月份，在一个这个地方形成一个横向的结构，再去。去年到今年的这个2个月，今年底到今年第1个月，形成了一个这样的一个形态。那一旦它下不去，这就是完结。如果按照周期性的概念的话，其实这已经满足了五浪结构，这已经不是五浪，因为之前没有数过，不知道怎么去断它。那起码这边如果内部看的话，这里边也都算是一个末端的一个做了一个双底的形态。两个底嘛，反弹结构加上末端两个底，对吧？这个略微比它低一些，这都符合。当然了，有人说那错了怎么办？错了会止损吗？对吧？会止损。所以你不止损你就不要做，那你止损100点止损，对应的可能是2000多点的获利，你要不要做？这个就要大家自己去考虑。好吧，OK 啊，那其实我今天看欧元这个情况，我觉得要抓住机会，因为美指的话，当然基本上跟它镜像，所以我多数人来讲，有人说有的平台有美指，但是大部分平台都是欧元对美，所以美指解来解去的话，你做的还是欧元对美，因为基本上两个品种就是一个镜像结构，当然略微有受到占比的影响，略微有差别，但是终归是。80%-90%的信息，所以我们还是看一下欧元就好。好，那这边的话啊，短线啊做以空单为主，啊以空单为主。其实今天就是这个情况，
以空单位是1.0740也到了，啊，今天我早上想看到正好到1.0740那个位置，我都忘记我之前是哪个盘感告诉我是这个，我还要回去倒一倒，就是当时那个盘感怎么思考是在这个位置，啊，我记得是有数，为什么呢？其实看的话，其实就是弱的，就是弱的，就是欧元啊，下去了，啊，下去了。就反弹15分钟有空，啊，做一次做两次，短线，啊，短线，1.0350这个问题我有提到过，1.0350是什么？我忘记了，我只是可能有提到过1.0350，那么是什么？是我断那个最低点吗？啊，有点不记得，可能，超跌，那太低了。我觉得1.0350太低，啊，当然也有可能到，有可能，它可能市场就是这么的诡异，可能就到这个低点，啊，这个低点就是1.0351，它可能就真的就破它一两个点，啊，就不破这个之前1.0340，会不会？会，但是你一定要非要等到那个位置，万一没有怎么办？万一啊，上修了100点，对，就稍微的。我觉得不能够太极限。当然，我们做单的时候，我是有方法可以做那个最快的右侧位，但是那个是交易方法。我们分析的时候不可以分析这么极限。就像我之前，我去年做那个黄金那个单子，大家还记得吗？对吧？我分析到极限1268，我就可以设到1268，结果就差了，我算了一下，就差了1毛1啊。那个单子从1305。对吧？做到1268，大概有370点，对吧？然后那天我正好我老婆生孩子，然后就没看，然后不是那天就那几天吧，然后就没看，然后我说转天会有大涨，然后会大跌，就特朗普上台那一天嘛，对吧？上去了把我洗掉，然后没有接嘛，没有接下去，然后啊有人说他平了，对吧？就是说这概念就是你分析你可以分析极限一点，我交易的话还是最好就像。我之前倒是有那个习惯，比如说我之前如果分析到1268，我可能会挂一个，1272，之前也讲了，但是我那天不知道那个脑子会怎么想的，就给改到1268去了，啊，那么这个就是交易和分析的感觉，啊，你交易真的，你看1.04，你真的可以，真的能看到1.04以下的位置，对吧？那很好，你可能看1.0480、1.0470，甚至真的就看到。我记得我之前我们去年做那笔英镑就是，我说无限接近，啊，1.0411，最后就接近前低那几个点，7个点，1.0404嘛。有人你像我说了，我说接近30点就要做，我做到1.04，我记得我做到1.0428，1.0428对吧？有人做到1.0420，那已经很极限了，对吧？离那个当时那个最低点只10几20点。就非常极限，我觉得，你眼睛能看到的你去做，对吧？眼睛看不到你挂单，你别挂那么极限。我也教你们大家了，怎么办？比如说啊，极限位在1.0350，那么我们止损位在1.0250，然后你挂单你挂到1.0390，对吧？差50个点，那你本来你1.0350的这个。交易做3倍，那你变成2倍嘛？3倍100点止损和2倍150点止损，你亏的钱都一样。当然有人说呢，挣的钱少了，你不风险度不是一样的。你反过来再加仓，你不是有底仓在了吗？啊，这不就已经 OK 了吗？对吧？就是说这个概念啊。好，基本上的话，现在啊就是市场就是这个样子啊。这个顶对吧？判断这个顶，然后这个形态变化。啊，然后含义啊，为什么好？到非农那天，我真的如预期般，23万最强，一个100多点、200点的一个大阴线打下去，好多单进场。看到1.03啊，你准备好吗？当时单子先调出来，把你要设的止损点心里设好，止损点，然后把倍数调好啊，然后准备如果看到1.04。一个一点的一瞬间，1.0370和1.0372，当就点进去了。你点的一瞬间，可能给你成交了1.0366，啊，这个给你们假设，为什么呢？因为瞬间
大多数人是向下做空的，所以平台不会傻到给你往上滑点，都给你往下滑点。所以同时间你在点多单的时候，滑点对你是有利的，啊，这就我之前跟你们讲过的，就是我经常挂单的时候，平台都会多几个点，为什么？因为我挂的是反向单，他要去那一侧去吃点位，不会吃我的，要给我点位嘛，啊，所以那一瞬间你去点，你会发现你的成交位置会比你点当时那个位置还要好，这就是左侧位的概念啊，这就是交易嘛。你们我不知道有多少人有这种体会啊，你们大多数应该是没这个体会，因为大多数人的承受滑点都是对自己不利的啊，都是对平台有利的。只有你做左侧位，然后你都是顺时的反应，然后大阴线去做多，大阳线去做空，你才能感受到，哎，这滑点对我是好的。我曾经最多一次给我滑了将近十几个点，我觉得他也不会来找我，对吧？你花我点，当然你另外一方你就吃点位嘛，对吧？你总不能是那边吃了你还找我来要，对吧？那有点说不过去。如果他来找我，还可以跟他这么去讲，对吧？就说这个概念啊，我们要了解啊，就凡是有弊就有利，就看你怎么做。如果你能做得好啊，他赢别人你赢他啊，他吃别人你吃他，对不对？啊，这种概念。如果你想象一下，你如果每次都这样做，你光吃这种滑点啊，你都能吃不少出来啊。好，OK 啊，市场的话运行是，有人能听得懂吗？我是刚才说这个问题，应该正常。你们啊，做过一段时间交易的人会明白我讲的啊。刚开始做或者是还没有实战交易，可能不理解，没关系啊，慢慢来。好，那么这是欧元啊，这是欧元啊。其他的品种我们啊，怎么讲？就是美日这个啊，我那天讲的震荡走势啊。它现在基本上还是这个样子，从这个地方到上方，从下方到上方，我唯一成功的是哪个地方呢？过去做美日就是，我会告诉你们这个地方是低点啊，你在这个位置附近去做多，我觉得起码你不会赔钱，你说你去追单，就不太好，啊，这就是交易。当然有人说，那我在高位做空也可以，只要能选着这种点位就行。像我们之前做的，就是在这一天，就在这一天，我给你们的位置是12.70，所以你实际上这个地方只能赔15个点，啊，就即使它这个地方向下破，啊，破到了12.52，就比我们之前那个点第三个点，你最多赔18个点。我相信你们的单子不应该就设18个点止损，对不对？所以你不会赔钱，这就是我一直强调的，我们做交易能少赔一笔是一笔，你赔一笔对心态有影响一笔，啊，做得越精确越好。你们就要回想，比如说当时我去做美日，那么这一侧的分析是非常有价值的，懂吗？你们自己去想啊，就这边我对这个市场，尤其是这里，我对市场这个分析，为什么我那天没让你们做多？为什么是转一天我说哦这地方做多？我当时都给你们分析了，所以你们要复盘。我告诉你们，这个地方你能吃透了，对你们的交易都非常有帮助。别看差一天，差好大事情，差一天，你在这一天比这天早一天，就意味着你的交易，你的这个点位就算是最佳点位，你都是要被反复洗盘。只有你错过这一天，到这一天去买入，你会发现最多你就赔10几20个点，就算你刷下来了又回去了，对吧？我说你刷下来破了位还不，这边再上去，但是一样的，就是你这个地方你的获利的，我还是想获利的这种空间感稍微放小一点。我虽然说了是破118.60，实际上啊，就是我的盘感真的不是在这里，我盘感还是在欧元，因为美日这块儿的话，主要还是受到风险情绪的问题。因为如果下面有风险情绪的问题，美日它还是上不去，它还是在这边修正，理解吗？还是在这边修正，而且不排除它再有向下探的过程。因为日线现在均线往上跟，就是当这一天接近日均线的时候啊，它最低点是在114.29，然后啊不112.60，啊112.60，然后均线是11.28。
差130。那么到了今天这个位置啊，我说的不是这个点跟它距离，是说这个点它没有向上突破的时候，这个日线的均线已经跟到11.82。你说如果它再往下踩的时候，如果再有2天，以按照现在日均线每天跟随的点数来看，每天是7个点，大概每天是7个点，这边高一点啊，大概每天7个点。如果再有2天，它又跟到112。112什么概念？如果末端有一个风险情绪打下来，正好破掉前期这2个低点，然后形成一个最低点，好，这是一个好的买点。所以现在这个位置还有点纠结啊，我只能讲是什么？之前你的多单平一部分可以留一点，然后止损位放远一点，先别平，或者是你就先平掉也无所谓，然后等看明白了我们再进都行，因为在某一个瞬间可能会变得不一样。啊，有一个差别，可能有人说这个位置为什么就是啊，风险情绪，有可能会在某一瞬间达到一个高值啊，然后它才是它的完结点，好吧，这是每日啊，OK 啊，然后其他的品种像黄金啊，黄金我有讲，黄金的话我是依旧不希望大家做空啊，不希望大家做空。啊，我希望大家可以这个，等待它的一个方向确认吧，啊，因为这个地方可能不太适合做交易的。那么你可以等到它向上破位，或者是充分的回调，这个地方我不建议你们做。好，那说一下我的观点，我认为向上破位的概率会更大，啊，向上破位的概率会更大，所以可以先暂时先。不动它的空单，啊，你多单做，也是因为我之前没有想做，它就没找那个精确的点位嘛。其实它回调的话，啊，它回调的话，就是现在它从这边啊回调到这个均线的密集区啊，就几条均线交叉的位置，在这个位置上，你说它可上可下嘛？如果从角度来讲，如果向上穿越就穿回去，因为现在已经是第一条21穿的34。然后21还没有穿到55之上，啊，如果上去了就会穿55，再上去就会穿，啊89，都穿上去以后是什么？是假的啊，第一次啊，记住第一次通常均线现在就现在的市场会比以前很复杂。你先讲金叉就是慢线穿快线，然后金叉可以做多。现在是第一次假的，回来一次以后第二次是真的，第二次没人敢做，第二次是真的，可能甚至还有第三次，啊，所以第一次。向上反拉啊，然后再有穿越回到这边来，那么均线就会穿上去啊，尤其是在顶部停留2天就会穿上去再回来再上去啊，那是真的。那这边的话最好啊，今天白天有人问我黄金，我是偏多一点的，我不想现在就看空啊，不想先，因为有人说那形态不是跟欧元很像吗？盘感不一样，我只能讲盘感不一样。我始终认为，这个月和下个月啊，这个风险情绪会在某时间出现，就是风险情绪会时不时的蹦出来，啊，所以黄金最好啊，先别盲目的看空，它跟那个别的不一样，欧元没有什么风险情绪，对吧？美日有，啊，黄金有，所以美日我之前讲说，我是看一种横向震荡格局。然后，就各种品种吧，啊，有看法啊，那么这是黄金啊，澳币的话也是啊，就是说它这个形态啊，我之前也讲过，虽然它的日级别啊，这段时间包括周级别，在这几周啊。都有比较大的上涨，但是依然它没有超越前面的这种 K 线的规模，所以通常来讲，我觉得这个地方还不能把它看成是上涨的开始，它现在又再次的回到了日级别的均线位，是吧？或者是说啊，日线的这个什么日线的这个啊。就是回拉的这个高位啊，如果它回来，再能确认，再向上冲啊，我觉得
才是一个好的一个买入机会。有人讲，那为嘛它在顶部这么调整的？啊，积蓄力量不让人参与，所以它下来那一下应该很突然，会不会因为消息呢？会。那么你就看一下最近奥比的消息，在哪个时间点有什么消息，啊，有可能会突发出来一些行情，你能怎么做呢？要不就是你挂破位的向下的卖出，要不就是你看到以后先用2、3个小时建立一个做空的信心啊，然后你看一个短期均线啊，短期结构，然后反弹啊做空，啊，然后反弹做空。好吧，OK，最关键的还是这些，其实现在在我眼里都是在我的整个大的格局之中在运行。加息，反正哎呀，RBA 反正你说它加息吧，可以，对吧？加完息什么后果？通胀率1.5，啊，加完息1.72，对吧？自己搞通缩嘛，啊，你要一通缩以后。银行间借贷利率要多少？啊，你钱紧到什么？那正常的信贷怎么办？你还要不要贷款？你贷出去钱越贷越赔，银行也不傻，对吧？银行也不傻。你说那这里边怎么办，对吧？就说这个问题就来了啊。所以，反正我觉得就像你说，可能不加息。我觉得你预期加息有点不对，CPI 也好，对吧？已经到了这种程度，0.5了，再低一点就负值了，对吧？负值是什么概念？对吧？基本上就是消费已经差到不能再差啊。那你现在在加息，对，所以看吧，我们就看一下这种突发情况吧。其实我为什么看呢？就是这些突发情况是在我的预期内的，但是啥时候做我也不知道。你出来了以后，我是做你后面那个，你都已经把市场的心理建设好了啊，我觉得哪个方向已经是十拿九稳的，然后我就去做那个行情，就跟欧元现在布这个局，啊，之前在开始，是从去年，啊，你欧元各种消息刺激，各种什么说法都说欧元要破，好，我看你有什么文章在这里面，怎么去做，啊，原来你是这样搞，OK，啊，等你，啊，等到位置我再进。就可以了。当然，因为我们不是大基金，我没有必要提前进。提前进就是要在之前那一轮啊就要进场。现在的话，等他回来再进都无所谓。因为我们的钱对市场基本没有太大影响，不会影响到那些想吃肉的人，他们不愿意分母一杯羹啊，没必要，因为不会被针对，无所谓啊。好，那么基本上市场啊就是这样的一个逻辑啊，你们就要理解啊。现在就是美元还有一个走强的时期啊，当它最强的时候，是我们做多它的时候。好，现在欧元已经破位，啊，这个下跌形态就算形成，对不对？啊，小时级对吧？就算是，你可以把这之前算成是一个波段，这边是调整波段，这边是第二轮的下跌波段，清晰吧？啊，然后一浪啊下来以后，二浪深回调拉到了0.618到0.764啊，这个区间里好形成压力位下来，啊，正好都是一个好的做空点。当然，如果不是实盘，我早上起来给你们解盘啊，应该也没有人做啊，肯定啊，只有是你到那个时间点，然后再去解那个位置啊，然后有人敢做。好，OK。有人问我做没做，我也没做，为什么？那时没看盘，因为这个是正常，因为我现在也没时间，我只能是分析好，然后准备好你的周期运行到足够大，比如现在是一个4小时往下走，如果是反向那个结构里面，就是又一个日级别的上涨，啊，起码又是十几天，不日级别就是4小时基次吧，它又是一个上涨，又起码将近十几天。你十几天上去啊，我进一单，我起码10来天我不用管它嘛，啊，然后十几天以后再决定，我是先盈利性锁单，等你回来再解，还是说啊先平掉回来再接啊，这就是很主动的啊，就看自己。那么基本上就是这个样，好吧，我把那个白天有同学问我关于特朗普那个事怎么看。
我估计我这个观点应该你在市场里边，我不知道有没有这么讲，应该比较新，就是我起码我觉得逻辑上说得通啊，就是他会考虑到那个大多数人嘛，那些纽约的那些人根本不管那些什么那个俄亥俄呀，对吧？什么那个底特律啊，那些所谓的那个那些对吧？中就是发展较为落后的那些地区，包括那些小的城镇啊，他不会考虑那些问题，对吧？那，特朗普考虑谁？考虑那些人，所以他会被支持。OK 啊，我们有没有问题啊？大家留5分钟吧。大家没事了，该过年过年，也无所谓。这个行情啊，怎么讲呢？做就做了，不做就罢了。因为其实点位倒没多少，然后你像每一天它的运行的点位都不大，你像这天回的稍微大一点，0.61，基本上你能做到的点位有多少？110点，你基本不能做到头和尾吗？那你掐头去尾，对吧？最多就40-50点，这可以做也可以不做。过年还挺重要，陪家里。突然问刚才我说那个交易，这个因为啊，怎么讲？因为交易啊，就是有手法，就怎么说呢？就好像是说，比如说我讲这个，我给你讲这种分析啊，我给你讲这种分析，就像是一种内在的规律。你要想交易，就像你练那个招式，所以这个招式的话，你说你想清楚吗？对吧？所以只能是一点点来吧，或者将来有机会单独开一些课程，讲这个具体的交易方式。因为交易方式其实种类不多，但是实际上你能做到让这个交易不影响你的心态，其实蛮难。大都是为什么你们都有感觉做直板的？为什么有一段时间你会发现，你当你要下单的时候，你点鼠标左键的时候啊，你那手指头是在上面不断的就不敢点下去。这里边是有原因的，啊，所有人都经历过，我也经历过，对吧？你怎么克服？啊，其实是跟你的交易方式有关系。你能修正好，啊，你就会克服这一下，啊，你就会克服。你修正不好，啊，你这一下就能一直陪着你，啊，你就每当那个时候你点的时候，你心脏就要蹦出来，啊，然后点下去了，你感觉整个人就会哇那一下。这都是我亲身经历的，我觉得人跟人这方面应该是一致的，应该你没有经历。就看你怎么说呢？你这挂单的位置一定是比那个最低值那个预期值要高，对吧？但是也别高太多啊，也别高太多。对，最好能够眼睛看啊，最好，而且。这么讲，这个位置啊，我觉得大多数人都能眼睛看到，因为他为了不让你做，就为了让你看见，懂不懂？就是他为了不让你去做，就为了让你能够看到他，所以他一定会在选择大多数人能够交易的那个时间点，然后他出那样的行情，然后出完了那样行情，本来想做的人不敢做啊，然后他才能往上走，才能往上。所以其实提前挂单这种单子也无所谓，挂。你看去年我记得我们做那些波段行情，最后那个最低点那个价格你都能看到，为什么？基本上都在美盘出现，都是在美盘，大多数人在交易的时候，它往下杀或者往上拉，然后我们做空。比如说我们1305做空那个黄金，对吧？那一单那个12月非农，对吧？那都可以给你看到那个位置，因为那个位置没人做，所以给你看到是为了不让你做，然后所以不担心给你看到，所以同样道理啊。这边如果打到1.04，也是要你看到，所以你挂不挂单其实
除非那天你不做盘啊，你要挂单。如果那天你能看盘，而且就在那一天，因为我现在要修正，到底哪一天我也不知道。就跟之前每日嘛，我说修正，我认为这个地方还没到，今天到了，你错，对吧？那要修正，那不是能够提前就告诉你。也许就在非农，也许还不在，这要看走势啊。因为市场的这种情绪变化，它是你能预期这个情绪的变化，但是你不能提前。或者是我的能力还没到那儿，就我不能提前告诉你们到底哪个情绪哪天达到那个值，我也在可能还在追求，就像李大霄说的那个，交易投资就是一生的这种修行，对吧？我也依然还在这个过程当中，没有跳出去。唉，应该不会，我觉得暂时不会。你要说永远不会，我觉得天下无不散之宴席啊，除非哪天德国又，你不退吗？我接着打你们，那可能世界第三次大战啊，那个又是另外一回事儿，另外一回事儿。那怎么讲？基本上应该不太会。我觉得那些小国，你退不退都无所谓，那干脆就别退了嘛。你退了干什么？你退了，你自身生存都有问题，对吧？你再退出去，你连吃饭的问题都解决不了。你现在起码不退，你还能吃口饭，对吧？还能跟着混一混。但是说，大的国家，英国退欧这件事情本身，我记得我那年，哦，那年还没开始给你讲，那年就说英国这个国家。它本身就是美国在欧洲地区留的一个定时炸弹。为什么？就是你所有国家都加了欧盟了，别的国家也都去取消了货币，然后加入欧元区了，就你英国不加，对吧？当然，你有资格说我英镑是老牌的货币，但是呢，怎么讲？但是问题是你应该加入欧盟，你加入欧元区这也是能说得通的，你最后留了一个这种引子嘛。但你这个引子一旦脱了以后，其实我倒觉得对欧元是个好事情，脱了就没那么多的事情，你都统真的就统一了。像一个统一的，比如说，是人多但是首长。对吧？因为散着的嘛，那个不要那部分都剃掉了，或者自己跑了，对吧？剩那部分攥成拳头，那你觉得是那个力量大，还是那个带一块角和那个力量大？对吧？这个道理很简单。反而我觉得人少，但是呢心齐我觉得更好办。人多心不齐，就跟我们国内一样，对吧？我父母那一代，人是每家都有六七个孩子，人不齐，对吧？到老一辈去世了，光剩打架了，我们这一代，对，人少，就一个，对吧？都自己的，不需要打架，开个玩笑的。但是道理是这样，当然太多也不好，我觉得太少也不好，对。所以国家那个2个孩子，我觉得还是对的，起码我的感觉是独生子女长大这过程当中。太孤单就举个例子嘛，那你欧元区这个也是一样，你还心不齐的走就走吧，然后我们象征性的挽留一下，对吧？也别不挽留，不给你留面子，对吧？象征性的挽留一下，然后你该走就走。所以你看，梅姨上台第一件事，她特朗普上台以后，梅姨先去出访英国去了，就说明内部其实还是这两家一直在一起所以。欧盟这块儿还是受到英国的这种制约，那把他踢出去或者他走了，其实好事情我认为是好事情。所以，真的他退了以后，我们再看，退了以后再看。好吧，OK 基本上就这样。这就是1.0740到1.0640。100点，基本上跟前面那个下跌幅度差不多了吧？
1.077，1.0656，110啊，现在正好也是100出头，同比例吧。再往下走就超过它，那超过它，那五浪就有变数，五浪可能延伸一下，那可能比如到1.005，这边去，然后再做形态，所以都不着急啊，别着急，不需要着急啊。这个多单这么看的话，10有8就跑不了啊，所以你也不用太着急，该干嘛干嘛去。好吧，那我们今天先解到这儿啊！再祝大家这个新年愉快啊！因为今天大年初三嘛，我们北方啊，通常啊，如果是正常的话，就初五之前啊，我们都算是这个非常忙碌的、紧张的这个过年的气氛。过了初五会稍微好一点，大家就是尽量的多玩玩，多放松放松啊！你做单你做上了就开开心心的，做不上就无所谓。你看明白了都，对吧？都强，你因为这种行情你看得懂，然后接下来你就是怎么讲？其实更顺畅嘛，对吧？我比如我把这样给你分析完了，就将来我下面做的多，你们都有心理准备，啊，你们就敢去进，对吧？就是这个道理。那我们今天先到这儿啊，然后现在1.0642，1.06吧。我觉得你要白天做的多。还做了空，你就这个地方可以平了吧，100多点，然后就看它后面变化呗。啊，做空的话，同学还是以谨慎为好啊，因为我长线是看多的啊，我不敢保证说它一定就会去到1.04，所以你做空啊，短期行为，别把它当成长期行为，好吧？好，谢谢大家啊，那么我们明天周二吧，然后我们再去。详细吧，解一下这个其他品种啊。今天我光解欧元，连说就40多分钟了。那明天再看，明天再说其他的。好，谢谢大家啊，我们明天见。祝大家晚安。